这2年我在那个什么《自由时报》这个连载的那这个集结成这本书的。这个虽然这个这个书名是美食，可是里面这个美食的事情比较少。那主要的是人与人之间的那种人情故事。第一次来是1980年，是完全是戒严时代，跟现在完全不一样。那那个时候这我来到台湾之后，这个朋友说你不可以做那个了，不可以做那个了，就很多禁忌例如这个到那个国父纪念馆去啊，那这个那边有写很多共匪啊，然后很多这个喊口号啊那个时候什么这个三民主义统一中国啊，那些这个这个街上到处都可看到。Hello， 大家好，我是石板民夫 New Talk 的助理主持人艾莉 Irene。今天邀请到定居台湾的作家 YouTuber 超级爷爷 Super G。大家很多人看过超级爷爷介绍美食，对不对？今天呢，我们要来深度的对谈，请他谈谈旅居台湾的生活以及创作的生涯，当然还有他眼中的台湾。欢迎超级爷爷！欢迎，嗨，艾莉你好，还有这个香港你好，这个观众朋友大家好，这个我是超级爷爷木下忠一。大家还记得吗？艾莉一样在这边提醒大家，石板民夫 New Talk 是前产经新闻台北支局长、资深媒体人石板民夫先生所率领的印太战略智库和新头壳合作的全新企划。请网友们要继续热情支持，我们就快要突破2万了。还有石板桑在石板民夫 New Talk 每周日晚上8点进行我们亚伊达桑的独家直播，别忘了按赞、订阅以及开启小铃铛。网友们想要看什么样的主题呢？都欢迎在底下留言，让我们知道哦。接下来呢，我们就要来进行我们的上半部，也就是超级爷爷的40年台湾纪行。那大家网友们可能不知道，就是我们的 Kinoshita 桑是来自于日本爱知县，住在台湾已经40年了。那当被问到为什么会来台湾的时候 ，Kinoshita 桑的回忆非常的酷，他就会说：“被风吹过来的。”那1980年的时候是第一次来到台湾，接着就是学习中文、工作，然后一直到结婚。那转眼间呢，在台湾就已经度过了人生很多精彩的瞬间嘛。那想请问一下，就是我们的超级爷爷，如果说还有一次选择的话，会一样还是会选择来台湾吗？然后就是怎么样看待台湾这40年来的变迁呢？好，那个刚刚那个艾琳说的被风吹过来的这一句，这一句是这个以前这个我得了那个台北文学奖的时候，很多媒体问我，那我回答我是这个被风吹过来。那一阵这个风吹起来之后，漂洋过海来到这边，落地生根，是这样的。那么这个意思用一句话来讲的话是缘分。那我的想法是人与人之间有缘分，像这个今天我们这样子见面也是一种缘分嘛。那这个跟这个一样，人与城市之间也有类似的东西，就是这个看不到这个我摸不着的那种这个神奇的力量存在着。那也可以说，这人是被城市召唤而来，然后呢，人与城市之间的这个缘分进来的时候，我们自然而然离开而走。所以这个我以前有看过很多在这边的日本人，有一些人这个不想回去也这个日本的家人这个也生病了，这个一定要回去啊，或者这个有一些人这个想要回去，可是这个回去就没有工作，所以一直留在这边。那这些事情呢，好像是有一种刚刚我讲的神奇的力量，所以我也有说这北风吹来，就是这个有缘分。那是这个意思。那您刚刚这个问我的那个下次还会来台湾吗？这个问题，那看这个风是往哪一个方向吹啊？因为这个我也是这个以前这个高中时代，这个是这个学生时代嘛。那个时候我一直想到这个国外发展，可是那个时候我所说的这个国外绝对不是台湾，一定是欧美的。可是现在我来到这边。这完全这个没有想到的，是没有预测到的事情，所以呢，那个被风吹来，就是这个风往哪一个方向这个吹，看看是这样子。这个40年来，您是刚来台湾的时候，那应该还是国民党一党独裁时代，对，还没有新闻自由，对，那外国人还是比较很少见的。对。那现在完全，您觉得这几十年的变化有什么最大的变化？对，这个很有意思，这个问题真的很有意思。因为我第一次来是1980年，是完全是戒严时代，所以这个国民党这个国民党这个一党这个执政的那个时代嘛，所以
所以呢，跟现在完全不一样。嘿，那那个时候，这个我来到台湾之后，这个朋友说你不可以做那个了，不可以做那个了，就很多禁忌，然后呢，跟现在完全不一样，例如这个到那个国父纪念馆去啊，那这个那边有写很多共匪啊那个字，然后很多这个喊口号啊那个时候什么这个三民主义统一中国啊，那些这个街上到处都可看到。那还有什么很多事情跟现在不一样。那从那个地方开始，慢慢的转变，然后透过那些这个民主运动，那个之后呢，到现在这40年的这个转变，我亲自都有看过，很有意思哦。那对我来讲，这是一个很幸运的事情。这个是政治的转变。那另外同时还有一件事情也非常的感到幸运，就是说40年前的这个经济发展，以前80年代初的时候呢，台湾也可以说这样，在日本的好几年后面的那种感觉。可是这个1990年代这个有了这个经济发展，那个时候的感觉非常的好。那有点像这个我小时候这个60年代1960年代的日本的这个高度经济成长期的这个气氛很像。那我这一辈子这个体验到2次这样子这个经验，这个非常的棒。所以这个我向台湾非常的感谢。是这样子。那我们牙医大桑是在2020年的时候来到台湾的，那跟台湾的渊源其实也是非常深哦。很多人不知道，牙医大桑有出过一本书，叫做《石坂民夫的台日大比较：台湾加日本除以2，说不定会更好》。那牙医大桑可以帮我们谈谈近30到40年眼中，您觉得台湾有什么样的变化吗？首先我觉得就是台湾从一个等于说过去日本看台湾是俯视台湾啊，某种意义上台湾的经济各方面都比较落后嘛。那台湾人看日本就是我过去采访过那个唐凤，他跟我讲，他说小的时候啊，他们全家来去日本旅游，就好像到未来一样，什么都是超自己就是将来想象的未来的生活。然后呢，他说现在日本的这个电子化普及得很慢嘛，所以说现在去呢，好像回到过去一样。所以说呢，日本呢，台湾发展得很快，日本的没有变化。有一个很明显的状况就是，过去我在高中、大学或者刚刚参加工作的时候，日本人来台湾，基本上买东西可以不看价钱的，可以某种叫财富自由嘛，就是说东西都很便宜嘛。就是不管是哪怕稍微贵一点的，对日本人来说没有差的感觉了。现在台湾人去日本也是这种感觉。现在台湾人到日本去，日本日元很便宜嘛，看什么都买嘛。然后前不久我最近有时候带团去日本嘛，带团的有一天是自由活动，然后呢大家说自己呢想去吃一顿好吃的，然后呢走了很多店，发现呢都太便宜。台湾人认为呢，想吃一顿好吃的是吃一顿大餐要很贵的，但是说呢，在台湾人来看，日本的一顿饭哪怕是2,000-3,000日币，对他们来说也是不算大餐嘛。所以说没有找到好吃的是他们的结论。所以我觉得这个经济，所以台湾人呢越来越自信啊。那当然说，过去日本人看台湾就是看台湾大概有几样嘛，就是说乌龙茶、珍珠奶茶。乌鱼子、凤梨酥，基本上都是吃的嘛。偶尔去还有故宫和最近这几年有101的感觉了。但是现在台湾呢，就是一个是报纸上天天等台湾有事、日本有事，在这个国际政治上，台湾非常非常重要了。还有一个经济上，半导体。现在台湾的半导体企业到台积电到日本去投资，台湾现在变成全世界最先端的科技的领头羊，这一点我觉得也是这30-40年的台湾的变化了。那我觉得台湾人呢，也和过去比起来呢，也越来越有自信。我也是以前这个很多生活用品是在台湾买，但后来这个我在日本买带回来，对，是这样子。日本比较便宜，对。那跟网
友们说一件超级厉害的事情。我们的 Kinoshita-san，也就是我们的超级爷爷，在2011年的时候，用中文写的小说《蒲公英之序》拿到了台北文学奖年金类奖助，也是我们第一位获奖的外籍人士哦。那之后，2013出版了《随笔台湾日子》。2017年、2020年也持续创作出很多的书，那就是想要请教一下，为什么有办法保持这么强的创作量呢？就是有规定自己一定要，比如说像村上春树一样，每天都要慢跑啊、写作之类的吗？我没有慢跑，就是这个您刚才说这个生产的量这个很大，对我来讲却不怎么多的感觉，所以是因为我这个最理想的是每一年出一本书，可是现在大概是2年出一本书，那对我来讲总是觉得这个速度比较慢。可是呢，这个也可以这么说，因为我是外国人，这个用中文写书这个蛮辛苦的。没有，所以这个也要花一点时间。现在尽量是这样子，但是我自己不觉得那么生产量那么大，是这样子。那我们的矢田さん有撰写过很多不一样的书嘛，然后其中一个就是有石坂明夫在台湾说3到4，然后还有曾经以为中国最幸福之类的书。那未来还有什么样的书写计划吗？我写的书，我跟这个木下先生不太一样啊。木下先生他是可以写小说了，现在我写的书基本上都是属于政治评论，偶尔写一些就是随笔性的文章，但是基本上都是和时政比较有关系的。那我过去是写过，比如说我过去写过习近平传，等等，是下功夫去采访，花很长时间去写的。但是说现在就是写书越来越得不偿失了，就是你付出的劳动力，真的你要是重新开始写的话，至少1年，要加上准备要1年半的时间，然后基本每天都要花几个小时在写这本书。当你写出来之后呢，这本书首先它的经济上收益是很低的，就是绝对是你是赤字的嘛，跟你付出的成本比起来嘛。所以说现在我们最近碰到出版商，我们就是出书嘛，就是当名片用嘛。跟人见面的时候，我叫某某某，我最近写了一本书，对。然后我见到出版商，他们就说我们就是印名片的，就是这个像是很多。所以说但是我最近呢，因为我在脸书啊，或者是在一些媒体上有一些专栏，我在写完的文章之后呢，把它凑齐了。多少字之后呢，就把它变成一本书。最近是这种方式，但是也要改写一部分啊。这样写的这种书比较多，但是说呢，这种书有一个苦恼，就是说马上就过时，因为时政评论的项目，这可能2、3年还可以，只要过个5年、10年的话，这本书你读起来就不一样了嘛。所以说，我觉得这是我们这个时政创作的问题。我想请教一下木下先生，这个《蒲公英》这本书是写的什么方向的？这个是住在台北的5个日本人的故事。他们在这边生活当中，碰到的很多事情，是。这本书是您最近刚出的啊，日本人的台湾美味。就是这2年我在那个什么《自由时报》这个连载的那这个集结成这本书的。这台湾，这主要是台湾的美食。也这个虽然这个这个书名是美食，可是里面这个美食的事情比较少。这个跟美食有关的故事，对，因为总共有29篇了，这个有点像那个短篇小说，所以每一个有这个一个主题，就是这个跟那个美食有关的。那主要的是人与人之间的那种人情故事，所以这个也可以这个这个阅读这个29篇短篇小说是这样子，我大学是学文学部的，我是庆应大学的国文学科的毕业的。我过去也想写小说嘛，我也读过很多小说嘛。但是说真的，最近连读小说的时间都没有了，就是生活的节奏太快了嘛。读小说是想通过一个故事告诉你一个道理嘛。对啊，那现在我们都没有时间，就是说你要告诉什么道理，直接说。不用给我讲故事了，就变成这种节奏了。
有很多的生鱼片，我觉得台湾是以量取胜嘛，就是同样的东西给你很多，对，没错。然后如果你认识老板的话，老板不是给你算便宜，而是给你多1倍。我想在今年呢，再办一个频道呢，是日本的频道。然后是向日本介绍台湾，这并不是像就是台湾政府说观光啊或者怎么样，而是全面的从各个角度介绍台湾的这个 YouTube 的频道，我到现在为止还没有看到了。就是说比较全面的，这样的话呢，就可以变成一个互动的一个关系了。Hello， 大家好，我是石板民分 New Talk 的助理主持人艾莉 Irene。艾莉一样在这边提醒大家，石板民夫 New Talk 是前产经新闻台北支局长、资深媒体人石板民夫先生所率领的印太战略智库和新头壳合作的全新企划，请网友们要继续热情支持，我们就快要突破2万了。还有石板桑在石板民夫 New Talk 每周日晚上8点进行我们牙医大桑的独家直播，别忘了按赞、订阅以及开启小铃铛。网友们想要看什么样的主题呢？都欢迎在底下留言，让我们知道哦。那就是对2位作家来说嘛，就近年这种纯文字，刚刚有讲到，就是内容啊什么的，可能节奏步调越来越快，所以看书的人可能就越来越少，年轻世代，因为影音啊、图片什么的。对，这特别是这几年，看书的人越来越少。刚刚那个这个石板这先生这个也有说过，那是我们的收入也越来越少啊，工作是同样的工作，可是这个收入这个是越来越少，所以呢，可是这个喜欢那个文字的人一直都喜欢文字，这个没办法，这个改变，那个是其他的这个方式。那我是这个4年前开始这个 YouTube，那这个 YouTube 是这个为什么开始做 YouTube 呢？有一次我在那个网络上看那个一些那个新闻，就是像那个亚加上写的那种那个文章，我有读，总共有5页，蛮长的，那5页的那个东西呢，这个我平常的话，很轻松的一口气可以读完，可是有一次读到这个第2页的时候，有一点怎么讲那个转气那种，这个是已经这个没办法，辛苦的那种感觉。那是为什么呢？那个之前我有看过同一个影片，那影片太轻松了，有这种感觉，所以这个我开始做 YouTube。那这边想要跟网友们预告一下，就是不止现在石板民夫 New Talk， 接下来呢，是不是还会有一个日文频道的诞生呢？但这可能会是全台湾 YouTuber 界的首创哦，不只是用日文搭配中文字幕的方式在网络上播出，而且也会有日本专业人士的加入哦。那要不要请牙医大桑跟大家隆重的介绍一下这个全新的企划呢？我们现在还是在处于准备阶段了。那么我们这个节目呢，我们这个频道呢是向台湾的观众介绍日本主要多，当然也有一些别的事情，就是从各个角度，比如说日本的漫画啊、日本的饮食文化啊、这个日本人在台湾生活的故事啊等等，这个呢就是向台湾介绍日本。那么呢，我想在今年呢再办一个频道呢，是日文的频道，然后是向日本介绍台湾。这个就是说，过去呢，比如说有一些的报纸是有，但是说专门的介绍台湾的频道，这并不是像就是台湾政府说观光啊或者怎么样，而是全面的从各个角度介绍台湾的这个 YouTube 的频道，我到现在为止还没有看到了。就是说比较全面的，这样的话呢，就可以变成一个互动的一个关系了。其实过去，比如说我们写书啊，如果能卖到5000本。1万本，在台湾卖5000本就很了不起的事情了，在日本能卖1万本也蛮了不起的事情。但是你的 YouTube 如果做好的话，1万个人看是很轻松就能达到的，对不对？运得好，可能10万人，可能更多的人看到了嘛。所以影响力是不一样的。而且呢，就是说书的话，真的，你的书就是卖出1万本的话，不见得他都会看的，因为我的书架上很多书我都是没看过的。对啊，但是说 YouTube 的话，它并不是它有多少人点击，有多少人看几分钟，这是很明显的嘛。所以说，我想今后生活的节奏越来越快了，能够扩大影响力嘛。其实我们不管是我们作为创作者，主要是希望能把自己的想法
自己的知识、自己的经验分享给大家嘛。那么写作是一个方式，这个 YouTube 是一个方式。那所以说，我觉得这个 YouTube 可能会更快、更有效率嘛。YouTube 的话，我们准备1个下午，我们就可以拍1个小时的节目。要写书的话，我们可能要准备1年，对不对？而且这个读者越来越多。对。像我自己也都是看 YouTube 比较对啊，比较快可以吸收。像你们年轻人基本上很少读书了吧？完整的读过一本书，真的蛮少，除非学校有要求，学校有要求才会读，要不然的话就是想说很喜欢看那种知识型的频道，我们通常都是用那种，然后就现在不是还有电影解说吗？就是连电影都不用看啊，10分钟20分钟就拍一个电影，对。那我觉得对那个创作者会很伤心的。是。但是如果真的是自己很喜欢、很有兴趣的话，就会想要我会想要去买书来收藏这样子收藏对就是看完之后收藏，还有这个，我觉得这个书啊，这个绝对不会没有的，因为有一些文字的力量还是喜欢文字。这个怎么说？影片没办法这个表现出来的那些东西，这个读文字的时候可以得到享受到，不过数量越来越少。对，我过去在日本啊，认识一个朋友，非常喜欢读书，然后他读书他有个习惯，他看到喜欢的书，他在买的时候一口气买2本。买1本是全新的放在书架上，买1本一边做笔记一边画，因为他觉得我如果1本书我这么喜欢，我买2本的话呢，我绝对会读的，要不太可惜了嘛。对啊，所以说呢，我买2本，1本是收藏全新的，1本是画的。这种人呢，是对我们写作者来说呢非常感谢，这种人越多越好。对。但是很遗憾，这种人越少，越来越少。做朋友的。对。那我们刚刚就是 Kinoshita 桑在今年有新作品嘛，刚好介绍的日本人的台湾美味这本。那书中有介绍，刚刚有说有介绍美食，然后也有介绍很多一则一则的故事嘛，诉说就是台湾在地美食的特殊的一些缘分。那像是所谓台式日本料理就有非常奇特的书写，从不正统的料理吗？比如说太多汁的亲子冻然后甜味的味噌汤，然后就是为什么能够摇身一变成为现在就是日本人都可以接受这种所谓台式日本料理呢？这不是日本人都可以接受的，是我可以接受的，但是这个意思这个差很多一般的日本人都没办法接受。因为像很多日本人来到台湾之后呢，吃台湾的东西都说好吃，美味しい，对不对？很多吃什么都说美味しい，可是呢，唯一日本料理的话，他们不承认。所以我们有时候聚餐，这个原则上也应该是这个跟日本人聚餐的时候，他们绝对不会选台式日本料理吧？对，选日本料理的话，一定是日式日本料理。那所以呢，可是这边住久了之后那这我已经习惯台湾，那连那个东西都可以接受，这是一个这个比较特殊的这个状况，我要写出这个东西，所以你刚刚讲这个是日本人都可以接受，这个绝对不是。那刚刚就是讲到甜味味噌汤嘛，是，还有那个什么，你刚刚讲这个汁多的那个亲子冻，对，还有切的很厚的那个生鱼片，然后呢裹的这个里面有什么东西不知道的，这个天妇罗，那些都是这个台式日本料理啊。其实我不知道虽然我很常去日本，但是我没有注意过，就是生鱼片切很厚是。这个要看厚度嘛，有很多的生鱼片，我觉得台湾是以量取胜嘛，就是同样的生鱼片给你很多，对，没错。然后如果你认识老板的话，老板不是给你算便宜，而是给你多1倍。那现在有很多 YouTuber 也是在做美食介绍。那石坂民夫 New Talk 频道上次是和蔡义竹老师嘛谈论日本的おせち料理，然后那现在台湾的日本料理好像可以做的有越来越正统吗？有吗？牙医大上有这种感觉吗？有一些高级的寿司店，这个高级到怎么说呢？让日本人觉得太贵很难接受的寿司店啊。比如说在日本的话，5000，我们觉得日本如果一顿饭能吃5000日币，就是一个非常非常高级的
但是说基本上同样的东西在台湾要5000台币，所以说哇，就觉得哇，好贵好贵。但是我觉得日本料理如果吃海鲜、吃寿司、刺身，它主要是新鲜嘛。那当然说你很高级的料理店，它的这些海鲜都很新鲜的，所以是很好吃的。但是说呢，如果不是到这个最顶级的高级的，到往下边的地方，比如说我们看到很多那个路边摊有写寿司，对不对？放那个寿司就是觉得绝对你对台式的，你如果带一个日本人去，不告诉他这是寿司，他绝对不认为这是寿司。刚刚我讲的是这个意思。对，虽然名字叫寿司，就是已经被他改化了非常多了。但是我觉得这也是算台湾的一个强项。台湾就是把很多的料理，很多国家的料理都结合在一起嘛。我觉得在日本的料理还好，我在台湾碰到很多的，比如写的四川料理。然后进去以后，先上的北京烤鸭，然后就是说什么上海菜，它就是广东菜，它就是名字叫四川料理，然后其实跟四川基本没什么关系。就是说，我觉得这种也是非常多的了。所以说，我觉得台湾是一个料理的这个大熔炉的方式了。我觉得，但是我觉得如果刚开始的时候不太适应啊。但是如果住习惯了的话，就觉得很好。那个木下先生会不会回日本以后，觉得这个日本料理好像吃的不是很舒服？不会，这个日本料理还可以接受。不过这个去那边，这个差不多过了1个星期之后，就怀念这个台湾料理了。这个我想吃这个台菜啊，或者是这个台湾的菜。对，我觉得是这样。我过去在北京的时候，我当记者，我们有很多日本的政要，或者是我们报社的一些上司老先生来中国访问，然后中国都是那种宴会嘛，然后喝那个白酒干杯啊，什么上的一道菜嘛，就是在宴会上吃完饭以后，我们大家回家嘛，然后那个老先生就跟我说，哪里可以吃日本的那个煮物煮的东西啊？就是说，他说肠胃受不了。就白天的时候，那个中餐他也去吃，吃完以后晚上呢要吃一下什么煮黄瓜那些日本的一些小菜了。这可能是身体已经适应日本料理了，天天吃中国料理那个油和那种过多的调味料，可能胃就难以接受了。但是我想，我们可能住台湾长以后，对，多吃几次日本料理，觉得不够刺激。问安倍夫人，我说对台湾你上次新婚旅行来的印象怎么样？然后她说好像去一个夜市，然后呢，对方把一个蛇拿来以后把头斩掉，把蛇血倒在酒杯里，然后让他去喝那个酒杯，然后他那一次被吓到了，然后以后碰到台湾的印象就是拿那杯带蛇血的酒要喝的样子。台湾的其实各地的口味差是蛮大的啦。对，就特别是到台南什么都放糖嘛。什么都甜甜的，比较甜。对。可是我觉得这个台南的这个口味这个是以前的传统口味，一直留到现在都没变。台北的部分就因为物价也高啊，这个是最变化太大了，糖也贵，所以。Hello， 大家好，我是石板民夫 New Talk 的助理主持人艾莉 Irene。艾莉一样在这边提醒大家，石板民夫 New Talk 是前产经新闻台北支局长、资深媒体人石板民夫先生所率领的印太战略智库和新头壳合作的全新企划，请网友们要继续热情支持，我们就快要突破2万了。还有石板桑在石板民夫 New Talk 每周日晚上8点进行我们亚裔大桑的独家直播，别忘了按赞、订阅以及开启小铃铛。网友们想要看什么样的主题呢？都欢迎在底下留言，让我们知道哦。好，那我们接下来聊聊美食走读文化后311时代的台日之桥。那最近Kinoshita桑做了一系列很有趣的主题嘛，特别是请网友提出美食名单，然后呢再由Kinoshita桑亲自去走访到当地。那为什么会想要就是做出这么有趣的 idea？YouTube 嘛，对 YouTube 的部分，因为当初这个 YouTube 的这个介绍美食是这个我自己查店家，然后自己去吃。那可是呢，这样的话，这个好不好吃的那个品质，这个不一定，不稳定的。那后来这个我想到就问别人，这个跟他要那个口袋名单。
那请提供这个给我这一个你的口袋名单。那他们就这个提供给我的东西是他们想这个自己觉得最好吃的东西。这样子呢，那我得到了之后，我就这个自己过去那边自己吃，是这样子。那开始做这个系列之后呢，很少踩到地雷。因为他们自己觉得这个好吃的东西可推荐的东西介绍给我的嘛，那所以呢，这个我大部分都是好吃的，那我的感觉大概是90%左右是一般来讲真的好吃，那剩下的10%当中呢，5%是难吃，还是那个，因为这个好吃是主观的东西，所以有些人这个说那个好吃，但是我不觉得难吃，可是剩下的5%超级好吃，这个超级好吃的部分，我把它叫做 King of Kings。那将来有一天呢，这个。King of Kings， 这个集结成一本书，是这样子，这个有这么打算，是这样子。不过台湾有一种情况是啊，它的好吃不好吃啊，每天不太安定有的时候我吃的特别好吃，我推荐给您，您觉得吃的还可以，今天不是老板娘做的，所以不好吃。对，它的这个不是很安定的。那其实要看一个地方的风土民情啊，是看市场是最准的。当然，台湾还有特殊的传统市场。不过，在台湾超市商品的多样性，好像是少了一点趣味吗？或许还有很多很不错的商品，其实还有值得我们去开发的吗？我觉得就是说，其实日本人对很多日本人来说，台湾很有魅力的是夜市啦。就是说。反而是很多台湾人都没去过，也就是说，日本的观光客所有的宣传台湾都是这个夜市，什么士林夜市、宁夏夜市，都宣传很大。但是我问周围的台湾人，他们说，好像没去过，或者是已经20年没去过，对比较多了。那么其实我觉得夜市里边有很多很多好吃的，而且就是很多奇奇怪怪的吃的，这种东西呢，只在夜市上出现。没有一个把它量产化，或者把它一个提升到一个店家，我觉得这个是蛮可惜的了。就是我觉得台湾是很有多样性的，但是同样台湾呢，我认为没有什么多样性的，就是到台湾南部那个半桌啊，有的时候我去，比如说采访选举什么的嘛，从这个台湾的各地，然后呢，就最后吃那个一桌那个，好像都是用那个粉红色的桌布铺上以后。然后呢，先上来一个就是类似盐水鸡，然后还有最后有一条鱼，还有一些就是所有菜单全是一样的，所有菜的味道全是一样的，对，吃一次还可以，当你吃到第3次、第4顿的时候，你就有点要疯掉的感觉了。对，我觉得既然有这个半桌文化，为什么不把它多样性一样呢？就是说，它每套菜。先是洋菜，一个大盘鸡等等，都是一样的嘛。对。最后有一条鱼，有一个汤，有的时候有一个控肉嘛。对。那个是比较高级的版的。对，就是基本上都一样的。我觉得这个如果有一些花样的话，那大家这个半桌文化可能就会更好一些了。就是刚才讲的，夜市有那么多好吃的。奇怪的吃的，能把它提升一下，让台湾的，因为我觉得夜市啊，毕竟有一些，比如说像你们这样年轻的女孩子之类的，去夜市，好像大家觉得有点担心，或者有点担心卫生面的感觉。我们在外面，对，我觉得如果有的时候比较稍微高级一点的，可能会感觉更好。有的时候你会去这个夜市吗？我也是陪那个。日本来的客人时候去了，如果有自己很少去了，也对。那2位，你们2位最喜欢的夜市是什么夜市？有吗？我是最近比较喜欢南机场。有特别最喜欢吃什么东西吗？很多那边这个很多好吃的，夜市啊，我记得我过去蛮喜欢逛万华夜市的啦。万华夜市，然后我记得那个安倍夫人，安倍过世之后1年之后，我们请这个安倍夫人来台湾嘛。安倍首相他应该来过4-5次台湾，
但是安倍夫人是她跟安倍首相当时还不是国会议员的时候，新婚旅行来的台湾，后来这个安倍过世之后再来是35年以来第一次。然后我问安倍夫人，我说对台湾你上次新婚旅行来的印象怎么样？然后她说好像去一个夜市，然后呢，对方把一个蛇拿来以后把头斩掉，把蛇血倒在酒杯里，然后让他去喝那个酒杯，然后他那一次被吓到了，然后以后碰到台湾的印象就是拿那杯带蛇血的酒要喝的样子了。然后我问旁边他人说，那个应该就是万华夜市了，没错，万华。但是现在的万华夜市好像这种已经没有了哈。别的夜市这不会做这个了，这只有万华呢。现在好像万华的蛇已经没有了吧？现在好像没有了。对，保护动物的那个。对，我们下次我们可以去，您可以去侦查一下您的频道，看看万华还有没有蛇。蛇啊，这个。对，我觉得是个很好的题目哦，考虑看看。好，那最近Kimoshita桑登上了文学杂志，有一段话非常吸引大家，那就是人情味才是美食的核心。台湾是不大，但是其实南部跟北部的那个口味差异蛮大的。看到Kimoshita桑书写嘉义鸡肉饭嘛，很多网友都会说哦，自己也有什么什么爱店啊，然后要拿来跟Kimoshita桑推荐的 PK 嘛。那Kimoshita桑认为蕴藏在这些台湾庶民料理背后的人情味啊是什么呢？因为第一个是这个台湾的生活跟那个美食是怎么说，这个切断要切断也切不断的那种这个很密切的关系。所以呢，住在台湾生活的话，这个美食这个这一点，这个一定是一个很大的因素。那刚刚你说的那个嘉义的那个鸡肉饭的部分，那是这个我跟一个演员要这个口袋名单，那他提供给我一家那个这个鸡肉饭的这个店家，那他那个时候顺问说，我们嘉义人这个都有一家自己的鸡肉饭，哇，这个非常的这个印象深刻，哇，这个就是怎么说生活嘛。自己从小这个从小这个长大，对，这种故事很多的意思，我觉得很有意思。我觉得就是说，台湾的其实各地的口味差是蛮大的啦。对，就特别是到台南，什么都放糖嘛，什么都甜甜的，比较甜。对。可是我觉得这个台南的这个口味这个是以前的传统口味，一直留到现在都没变。台北的部分就。因为物价也高啊，那个是最变化太大了，糖也贵，所以抢力。那很多朋友很喜欢来台湾自助旅行嘛，比如说都会坐火车啊、高铁到中南部品尝一些南部的小吃，住个1-2天之类的。那台湾在2024年的观光人次为785.7万人次，比2023年的时候还要多了137万人哦。那第一名来台湾的旅客是什么国籍的？大家要不要猜猜看？其实也不用猜了，我会这样问，就是因为是日本的，对，日本吗？对，有131.9万人次，就里面就已经占了这么多，光是日本的旅客，那其实日本来台湾玩的旅客也开创了很多玩法。那有一大桑想要问一下，就是台湾旅游还可以怎么样去提升我们庶民小吃的魅力呢？我觉得就是说，台湾的小吃很多小吃就是说你不知道怎么吃，就是说，我觉得首先日本的如果外国人去日本的话，就是说，比如说多少钱，每个每个食物是长得什么样子，这个说的比较详细嘛，一眼就看得清楚嘛。但在台湾很多的店的话，就是说，它那个吃法都是比较，怎么说呢？比如说你去吃一些米线啊，或者是怎么说，你要从这里买一个东西，到那里去拿餐具等等的。你如果不懂语言的话，会觉得门槛很高啦。就是一般，那如果高级餐厅去旅馆就没关系嘛。但是说一般的大家爱吃的小吃的话，就是说服务做的不是那么说明的不是那么很周到啦。
就是大家会有一点望而生却的感觉了。这一点我觉得其实要改善也并不难啊，就是就是都写清楚，把图片都摆好等等的，我觉得这个是蛮重要的。另外一个，很多日本人他到台湾来吃东西干什么？现在都是上网查嘛，哪一家好吃，哪一家网上好吃嘛。但是说台湾的所有的小吃很少在网上查得到嘛，网上查得到都是大的餐厅嘛，旅馆，对不对？这一方面，我觉得作为小吃这些经营的者们，他们也需要努力嘛。其实，在网上你抛一些文或者弄一个脸书，怎么样介绍你的商品，这个东西而且如果更好的是加一些日文和英文嘛，那其实现在可以用软体翻译，也并不是很难。但是如果稍微做这个努力的话，可能外国人对台湾小吃就马上就更容易接触到了。这方面我觉得店家做的努力可能还有一些努力提升的空间啊。那有些人说，我住台湾，很少人说，这个台湾是我的第二个故乡。对我来讲，已经是第一个故乡了。是台北住了这么久，对，日本比较短，这台湾这个比较长。之前赤花地震的时候，大概地震的2-3个星期以后，我正好要带个170个台湾的朋友去山口县，给安倍前首相扫墓。那么我们这些台湾人就是完全不是事先安排的，我们住的旅馆，我们去吃饭的餐厅，都有一个为花莲募款箱啊。就我觉得这种，我捐款给你，然后呢，你表示感谢。然后呢，我再有事你再捐回来，这种互动的关系，我觉得使双方的互信感已经凝结得非常非常牢固了。Hello， 大家好，我是石板民夫 New Talk 的助理主持人艾莉 Irene。艾莉一样在这边提醒大家，石板民夫 New Talk 是前产经新闻台北支局长、资深媒体人石板民夫先生所率领的印太战略智库和新头壳合作的全新企划，请网友们要继续热情支持，我们就快要突破2万了。还有石板桑在石板民夫 New Talk 每周日晚上8点进行我们牙医大桑的独家直播，别忘了按赞、订阅以及开启小铃铛。网友们想要看什么样的主题呢？都欢迎在底下留言，让我们知道哦。那日本3·11大地震已经满14周年了，一直到今年呢，台湾都还有举办自发性的纪念活动。例如，在日本在台留学生组成的“谢谢台湾”活动实行委员会，在淡水老街广场举办了一场“谢谢台湾”活动。那日台交流协会代表还亲自出席喽。就是 Kimoshita 桑认为，11年后这份情还能存在的原因是什么呢？我稍微替这个木村先生宣传一下，这个他写了2本书啊，第一本叫《阿里嘎多》，台湾，谢谢，对，然后这是日文版，在日文卖的非常好，就是当时介绍台湾这个给日本3·11地震之后给日本捐款的故事，然后卖的很好，所以又出个中文版，是这个中文版也不错，也就是说这种。作家，然后呢，通过很细腻的描写，把当时这个日台的这个基层的互动写得非常非常清楚，推荐给大家。这个在台湾也可以买到，这个在日本也可以买得到。谢谢台湾的活动的话呢，是一些年轻人，这个当初这个是3·11大地震的时候，当初台湾这个捐款很多钱给那个灾区嘛，那像这个台湾这个表示感谢的意思开始。那现在已经14年吧，现在这他们的这个主旨这个慢慢的转变成是这个台日友好的方向，以后台湾跟日本这个年轻人这个是一起这个牵手那个一起来这个加深友好，是这样子的想法。那我是。有时候他们来要我帮忙的话，那我能帮忙的事情当然可以帮忙，是这样子。那为什么他们来找我？是因为我刚刚那个牙医大上说的这本书我在日本先出版，那之后这个接着在台湾也出版这本书的关系是这样子。我觉得这个谢谢台湾的活动是一群在台湾的日本的大学生，然后呢，他们在淡水办一个每年3·11之前会办一个感谢台湾的活动。很感动的是，这些当时因为
3.11地震是2011年，台湾社会捐给日本大概200亿日币的一个捐款，这个是在全世界比起来的话，好像是超过个一瞬间超过个美国，但是后来美国觉得不好意思，觉得日美同盟这么多年，而且美国这么大国，美国又努力募集一点，好像最后美国又超过台湾等等了。但是说作为台湾只有2300万的一个小国，能有这么多的捐款，日本社会是非常非常感谢的。所以当年的这些在台湾留学的日本的留学生，就组织了一个谢谢台湾的这么一个活动，然后促进日台交流。然后令人感动的是，这些学生早毕业了，但是他们一代一代传到后辈去，即使到现在14年了，跟最早那些留学生已经完全变了，改变了好几代人了。但是到现在为止，这些大学生还在每年，今年是应该在3月9日，又在这个淡水的老街办一个很大的一个活动。我觉得这种活动持续下去的话，这是一个非常非常了不起的事情。耶伊达桑到了台湾之后，也参加过了很多3.11的纪念活动嘛。其实这股协助彼此灾后重建的心情是一直延续的嘛。那2024年1月能登半岛7.6强震爆发之后，台湾民间捐款总计5.4亿多元，约是25亿日元。那这种建立起来的动能，世界上也很少能够这样子见到了嘛。那耶伊达桑是怎么看的呢？我觉得确实因为这种非常良好的互动啊，就是说，能登地震的时候，全台湾社会又给日本捐款，但是去年的4月的时候呢，花莲又出现地震了嘛。花莲地震的时候。大概地震的2-3个星期以后，我正好要带个170个台湾的朋友去山口县，给安倍前首相扫墓。那么我们这些台湾人就是完全不是事先安排的，我们住的旅馆，我们去吃饭的餐厅，都有一个为花莲募款箱啊。所以这台湾的这波很感动啊，就是说，那时候全日本在给花莲捐款嘛，就我觉得这种。我捐款给你，然后呢，你表示感谢，然后呢，我再有事你再捐回来，这种互动的关系，我觉得使双方的互信感已经凝结得非常非常牢固了。我觉得这种关系，我觉得其实赈灾捐款，全世界各个国家都有嘛，就是每个国家都有自己的红十字会，如果出事的话就表示一下嘛。但是真正的深入到民间的这种捐款，我们看到全世界好像只有台湾和日本才有的。在2024年的时候，台湾解除日本福岛5县市食品的输入管制，台湾现在也有航空公司是直飞福岛的，所以说刚刚就有讲到嘛，民间的动能是很可观的，那会推动企业和政府改变政策。那再想请教一下请问西达桑，就是在创作的过程中啊，认为台湾待人接物之处最可贵的部分是什么呢？这个很多人想要我说这个是以日本的立场来看台湾，说怎么样？可是呢，我在台湾大家都是这样讲，我到日本去的话，大家也你是从台湾人的立场来说这个，但我的立场是非常的是在中间。那刚好怎么说？最近我在自由时报开始这一个连载，那标题是重度台化日本人，重度是很重的那个重度的台化日本人。我们每个月发表2篇文章，是自由副刊上面发表，是这样子。那里面我的想法是已经不是很。那这该怎么讲？正常的传统的日本人的想法，我的想法相当的受到台湾人的影响。那有些人说，我住台湾很久的人说，台湾是我的第2个故乡，对我来讲已经是第1个故乡了。是台北住了这么久，对，日本比较短，台湾比较长。所以呢，那当然，台日之间的那友好关系或者互相帮助是非常的赞成，可是我是一般普通的支持，并没有什么举手高喊台湾加油，不是台日友好啊那种，我应该不会做，我能做的尽量做，是这样子的立场。
对我觉得台湾和日本其实有很多地方啊是蛮相似的。那个比如说前不久棒球12强的决赛的时候呢，那个时候就是日本队是很强嘛，而且日本队认为自己一定能拿冠军嘛，事先在预赛中碰到2次台湾，日本全赢了，然后最后回到日本的大本营，日本的棒球的圣地东京巨蛋，跟台湾队决赛。那日本当然认为自己一定赢了嘛，已经连赢2次了嘛，所以说呢，结果呢不小心台湾赢了。台湾赢了的话呢，那日本一定大家心里会有很挫折嘛。那么其实呢，那天晚上主办方在东京巨蛋准备了很多的香槟酒，很多庆功晚宴，但是其实那庆功晚宴是为日本队准备的嘛，东道主嘛，自己得冠军嘛。但是台湾呢就了解这种感觉，就说那我们不庆祝，我们回台湾再庆祝，所以就拒绝掉了嘛。这个动作的做法非常日本。对，日本人就会用这种，因为在你的家里，你的棒球圣地，我们不小心赢了，也不能也凭实力赢啊。然后我们在狂欢，你心里一定不舒服嘛，所以说就拒绝了。拒绝以后呢，然后就是回到台湾以后再庆祝。这一点呢，比如说日本常比较是韩国嘛，日本跟韩国棒球比赛的时候，韩国队赢了以后就把那个韩国的国旗插在那个投手丘上面嘛，然后在旁边狂欢，那日本人心里就很生气嘛。就是这种各个民族国家啊，不是说哪个好哪个不好，但是说台湾跟日本很相似嘛，就是这种怎么说呢，尽量的站在对方立场考虑问题的做事的方法。所以这一点我觉得台湾和日本是一个非常了解的，跟我想台湾跟中国也不太一样，日本和中国也不太一样。这点，所以我觉得今后台湾的这种良善的互动的一个很大的基础，就是这种文化越来越就是相似了。就是说，就像木下先生说，重度台化的日本人，其实台湾人也变日化了吧，是互相的在变迁的。对。我很好奇，就有一个问题想问这个叶家山哈，台日大战的时候呢，你是为谁加油？棒球啊，棒球不，这个按理说我是怎么说呢？我是准备为日本队加油的。我是日本产经新闻记者。但是说呢，那场比赛没有改为日本加油的地方啊，就是日本从来就没有进入得点圈嘛。你棒球的时候，你要进到2垒以后，你才等那个这打一个安打才能得分嘛。你根本没那个机会嘛，所以说4-0就输掉了，没有找到加油的机会就赢到了。然后有一个非常我觉得感人的一个小故事啊，就是在东京的一个居酒屋里面，然后呢，一群日本人在给棒球，毕竟世界决赛嘛，大家在看决赛，结果呢4-0台湾队赢了。台湾队赢了，那些日本人当然说自己支持的球队没有赢嘛，大家就唉声叹气嘛，在那喝酒嘛。然后这个时候呢，有一个人突然欢呼，然后大家一看呢，那个人有点不好意思说对不起，我是台湾人。然后那个瞬间，所有日本人拿酒杯说祝贺台湾得冠军，就马上就变成祝贺了。所以我觉得这个是互动是非常好的，就是说，当然说日本人都为日本队加油嘛，但是一看台湾队这次能赢，旁边有台湾队，都过去改成加油了。所以我觉得这个也是台日的互动的一个非常好的地方啊。好，那我们最后呢，再请我们的 Kinoshita 桑介绍一下我们这次带来的《日本人的台湾美味》这本书。这本书，这个我的新书，这个日本人的台湾美味，如果这个有兴趣的话，请多多帮忙，是这样。还有一个我的那个YouTube 的频道超级爷爷 Super G， 这个也是有兴趣的，这个我吃东西的这个台湾的东西，那也有兴趣的话，请你来我这边的这个频道，谢谢。这个推荐给大家，这本书最好买2本，一本放在书架上，一本可以读书。好，那今天再次感谢我们的超级爷爷，那还有我们的亚一德桑来跟大家分享了很多很多的美食，还有有趣的故事哈。那希望大家也可以多多支持我们超级爷爷的频道以及书籍，谢谢大家，那我们下次再见喽，拜拜。拜。